嗨大家，我们今天来看看这个发射器，作者是 Asako 玩具研究所，他之前的作品是电钢飞镰，最近又搞了个炮克斯灯，貌似还挺好玩的。那这把叫魁牛，魁牛是个啥呢？是山海经中一个兽，只有一个角，长这样或这样。然后还别说，莫名的觉得和发射器有点神似，前面鼓包，后边是腿儿尾巴啥的。这也就是这发射器最大的争议，外观。从最早公布的图纸来看还是很好看的，帖子评论也是好评不少，不过成品一出这样，然后还加了个托，就被一顿喷。其实对比设计图是差不多的，只能说配色很重要，还好听劝修改了一把，看着就舒服多了。我这把不完全是效果图的配色，所以不如那个好看，我把颜色太显眼的足手和火帽换成黑色，这就好多了。后托组是选配，托腮能通过螺母来调节高低，功能性还行，就是感觉有点太胖了，显得后半部分很重。我还是选择不要后托的造型，缺点是后机瞄没地方放，不过这喷子样也不想怎么瞄准了，这也不错。发射器是下拉上膛，还有个空挂的功能，是通过这个打印的弹匣实现的，弹匣的尺寸和工匠夜鹰是一样的，可以兼容，但是想要空挂就得自己打印推弹板。这是弹匣释放，两边都有，操作还是挺顺手。打印件摩擦声是大了点，有利有弊，安装上很稳定，一点都不晃的。介意的话自己改个夜鹰弹匣吧，握把是直直的，和壁虎有点像，稍微粗些，成人握持倒是没啥问题。前后都有防滑纹，手感不错。再说点外观，握把上的弧线我觉得有点突然，图纸中直线条的貌似更好些，个人看法。去掉托后，滑套后有些空，可以换另一个选配件。牛头推嘴，上面纹路有点青铜器的意思，两个牛角还能和名称相呼应，有了牛角还能用手拉滑套，像是夜巡似的。虽然记载说没有角，但我们也没必要那么严谨，我是比较喜欢这个有点文物气息的东西。换它就要拆开主体，这么几大块，拆装难度中等。滑套部分拉开露出螺丝帽，拧开就能拆掉屁股替换，完工。跑分其实我很少关注，但是魁牛貌似挺强，按照作者提供的数据，我也没啥概念，那试试软弹用桥弹，我没特意搞亲密，分数没有作者说的高，但是50多岂不是正对，可以了。好，那发射器的结构从这根杆子就很明显了，是属于 Zink 一组的成员，可以看作是加了卡宾套的 Zink。 下拉部分再加上左右导轨的固定，很厚实可靠，后拉能，下拉也能。发射器的另一大优势，价格2张多，这么大一个东西打印都需要不少时间，那预算不多，喜欢尝鲜或是性能党可以考虑玩玩这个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拜拜。